眼前这个求求你的女人是某局张开凤局长，帅气逼人的小伙则是下属通信单位的铁柱经理。张开凤公务繁忙，不是在出差，就是在出差的路上，一年下榻酒店的记录可达265次，是真正的居功尽瘁日理万机。这天，铁柱当司机开着张开凤的50豪车因公出差，镜头一转，两人把车停到枫林晚大酒店。看着偌大的房间，张开凤很满意，毕竟这才符合自己的身份。 怕耽误领导休息，铁柱要离开，没想到张开凤却抓住他的胳膊。你今天别走了，留下来陪我好吗？昨天我已经陪你待了一晚上了，你今天再不回去，不合适吧？张开凤说：“一回生，二回熟，你我都是成年人，没啥不合适。”可铁柱说：“公事公私，私公私不能混着来。”见铁柱去意已决，张开凤大喊：“水至清则无鱼，人至察则无徒。”这里的“徒”是前途的“徒”。说着，张开凤就要叫外卖。 闻听此言，小伙立马改变主意，留下来接受领导的教诲。镜头一转，张开凤点的外卖到了，满满一大锅枸杞鹿茸老鳖汤。张开凤让铁柱从冰箱拿两瓶82年的拉菲，他要去简单的捯饬一下，以示对这锅老鳖汤的尊重。很快，张开凤一袭虎皮长裙，闪亮登场。摇曳身姿，让铁柱给他评价一下：完美。你是说这身衣服完美，还是说我人完美？完美。 你呀，现在像你这样的好男人真的是太稀缺了。铁柱说他活了18年头，一回听到有人夸他是好男人，还是大美女夸的。不得不说，铁柱年纪轻轻就能当上部门经理，这嘴上功夫着实帮了大忙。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，在老鳖汤的助力下，两人从桌子喝到沙发上，从工作仕途聊到生活育儿。铁柱说他的梦想是生一个足球队，改变那帮吃海参的臭脚。生那么多孩子，累不累啊？因为你是没孩子，你要有孩子了。 我就不这么想了。张开凤说他今年刚40，有90孩子是分分钟的事，但他觉得孩子不在多贵在精，他对另一半要求很高，以至于现在单身。闻听此言，铁柱毛遂自荐，说自己有诸多特长，横着亲带勾勾都是他的成名绝学。话至如此，必须来点 music。张开凤让铁柱实打实一对一教授他的成名绝学。铁柱虽一脸得意，但起初并不的章法。作为过来人，张开凤将铁柱的手放到自己腰间，跟随着音乐，两人开始交流舞技。 情到深处，张开凤直接向铁柱表白：“我一直喜欢你。”幸福来得太突然，铁柱搞不清楚是爱情真的来了，还是领导在考验下属干部。但听到张开凤下一句话时，他明白爱情真的来了。你可以吻我。